早安，早安，大家早安！接连下了3天还是2天的雨，今天有一点放晴，而且刚好休假，所以来到了 Higa。然后日田很有名的就是晋级的巨人。我现在来到了日田市的观光服务中心，里面呢会有一些资讯，像这个就是哪里有什么酒的介绍。日本有一些酒是只有当地才有。我租了一台脚踏车 ，Let's go！ 逐渐接近的第一站，猜猜怎么样？有没有看到很大的休馆日？果然我就是我。那我们就在外面的空地晃晃，再去下一站好了。这是大概西元1800年建造的古建筑物，超级无敌陡的楼梯。逛完了私塾，前往下一站观光客多的地方。这里有一间卖酱油的，还有羊羹，然后里面是那个可怕的娃娃，入场费300块。那我今天没有要进去，我要来试吃这里的羊羹。抹茶。我继续骑车。今日公休，休馆日。卖甜点的也是今日公休。天哪，我真的是太强了吧！哦，居然发现哈嘎内兹嘎的面具。突然经过了一个馒头店，然后我们就进去吃馒头。刚刚呢，在里面买了一个馒头，现在我要马上把它拆开现吃。是默默，粉红色的，好可爱的。它真的有吃得到桃子，有点甜，不过很好吃。吃完点心，就准备去吃正餐。今天就是一直吃。我现在看到了一间馒头店，想说再去吃吃看，所以我就掉头。就是这个松月堂，现在又要来现场试吃了。这是买的是绿色的原味馒头。它是红豆。刚刚那个比较好吃。真的还好，有点咸咸的，然后没有很甜。这就是我今天要吃饭的地方，等待入场。还有2楼，然后装潢得很漂亮。给大家看一下 menu。哦，好多的酱料。不是我13的。哇！柚子胡椒、わさび、ネギ、じゃが、お茶、あとソース。去试一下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如果你下次想要很漂亮的，它是用トマト、わさび、煮饭的工具。
吃完鳗鱼饭之后，来到附近的公园，保留了一个年代久远的阳台，不是阳台，这个叫什么？凉亭啊！准备要打道回府了。我们从日田要回游步院，车到了，刚刚忘记拿起手机。哇，还有卖一些零食。这是游步院列車的メニュー。湯布院の森5号湯布院行きです。お会計100円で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结果不好开。哇！好酸哦，但是很好吃。我必须要说一下，搭这个侧脊非常的晕，然后一边晕一边吃冰淇淋。好像有好一点，但是还是很晕。听说车上也有印章可以盖。盖了2个。到站。结束今天的半日游，下一次要去哪里呢？欢迎提供意见给我哟。